德国总理肖兹四月要访华嘛，带了好多德国企业哦，这又天团来了。西门子 CEO 哈、哦，富勒人哈、哦，奔驰执行长，宝马董事长，拜耳集团执行长哈、哦。然后路透啊，这个大众 CEO 也说，我们在电动车在中国大陆没有办法保持领先了。其实我们大概超过 10% 份额，真的已经很厉害了。大众汽车在中国大陆市占率从2018年 18% 到2023年是 14%。两个人怎么看？叶伦还有呢，肖兹。其实把话讲得最白的不是叶伦、啊、而是戴琪在欧洲了。对啊，他这段话很白、啊哦。他讲话讲得非常犀利、哦、直接号召形成反中的欧美联盟。对、哦、就是，然后还我觉得他讲得最白了，因为叶伦那个叫做偷盗偷换概念、哦嗯、那根本不是产能过剩。对、啊，那个概念都不对了。因为有人去统计说，中国大陆目前销到海外的电动车还不到25万辆。对啊，哦、那比亚迪已经做了700万辆了，所以大部分都卖在中国境内啊。嗯，所以这哪有什么产能过剩？德国的车很多才在卖海外。其实真正的产能过剩，如果说得上、嗯哦、就是"一带一路"。中国的基建的产能过剩、嗯、但是帮助他们、啊、所以他要去海外跟人家签基建的合约嘛、啊、这是没错、啊、那个他自己都承认产能过剩，对 啊， 啊那所以他就有钢啊钢材啦、啊、一些基建的一些材料建材等等啊，那你说我有一个产品做出来然后导致价格破坏，那价格变得很低，比如说太阳能的那个面板新三样、嗯啊、新三样、啊，我事实上，电动车的电池没有那么便宜啊。嗯，我们讲的是太阳能的产品。OK， 太阳能产品。那难道其他国家没有这种全球市占率超过78%的产品吗？这个不就是我们定义的冠军企业？台湾晶片哈，一堆啊 ，ASML 的自光科技，德国也一大堆冠军企业啊，不是吗？是的。阿斯曼有市占率多少？对啊，90%吧。嗯，对不对？所以我的意思是说，那可能中国就是。太阳能的产品它做得特好啊、嗯、打败所有国家啊，对啊，然后现在全球市占率超过70%，所以价格一直跌一直跌啊，这个叫过剩哦。是更好的产品怎么会是过剩？我的意思是说 你是怎么定义过剩的嘛、啊哦、那有而且它有倾销吗？就因为这里过剩就会联想到倾销这个，所以我觉得叶伦啊、哦、是因为拜登要求他要讲某些话，对，他只好乱掰一些概念。那事实上，他讲不出拜登那个原意啊。我觉得戴琪讲出原意，嗯嗯，戴琪的原因讲的就很白，他就说，我们哪里知道中国的经济体系效率这么好？他直接讲啊 ，incredibly effective。然后说，这个他如果再让他这样按照这个方式来做市场竞争。我们欧洲跟美国都不要混了、啊，他讲好白哦。这个就是戴琪讲的话，嗯，所以戴琪说，我们一定要针对这种非市场措施来做抵制啊。然后他又开始回到原来的概念，就 no market 啊。那问题是，就他就要去讲说，哎呀，中国这个政府实在是太可怕了啊。那你如果要讲说非市场的因素，那就是政府介入。那协调产业政策吧，那你美国没有这种东西，美国自己没有这种东西，你都是商业的啊。那请问日本、韩国、台湾哪一个地方没有产业政策？都有产业政策，对不对？那他大概又要去扯了，说你人工那么便宜啊，然后融资比较便宜，然后土地取得又比较方便，那这个事实上就是中国。这个经济体制的特色啊，因为美国自己啊，就是要大政府小政府在那变来变去，他们就不想要政府管了。或者是说，你长期没有竞争力的东西，你有没有把它扶植出来？对你没有啊。然后美国就是没有。对啊。那中国做出来，事实上中国原来汽车也做得很差，很差啊，后来才好。人家是怎么做起来的？然后戴琪就把这个理解为中国这个经济体系，我们没有办法因应。嗯，所以你跟他玩自由贸易、玩市场竞争，我们就完蛋了啦。他就在欧洲这样直接讲啊，是。所以他说，消极上我们要用关税，积极上我们要去卡他。嗯，你看戴琪讲的多白啊，嗯，哪里像叶伦这样
文绉绉来绕去，还要发明什么？他毕竟是个学者嘛。是啊，可是你用的概念都是错的啊。我觉得戴琦讲的多白，嗯，戴琦就是在欧洲发表政治宣言啊。嗯嗯，这个事实上才是真正美国在想的事情啊。不然你要讲补贴，那美国那个晶片与科学法案不是补贴吗？反通膨法这么明显在补贴，对啊，你是用法案直接给人家钱呢、欸。嗯，那这个。没有办法说嘛，唯一能够说的就是说我们被打败了，所以我们要想办法卡他，卡他是这样嘛？这讲的多简单呐、啊，对不对？就是大白话了哈，就是呢，我输了我就要跟你搞这个贸易壁，然后就要抹黑对方，抹黑你，就是这样啊。啊，我赢的就是你要开放市场。那我们讲白，当年丰田汽车1980年代，美国就是输人家，对啊，就卡了，就开始，然后就开始用政治压力。我跟你讲，美国这个国家是最没用的啦，这个政府超级无能的。哎，我就完全同意。你去看波音，波音不是靠政治压力去逼人家买吗？对啊，那空中巴士哪有这样，对不对？我们以前输的时候啊，我们就到美国、到欧洲去留学，对，我们学人家的长处，然后我们学会了，我们今天赢了，那今天的经济体制比欧美好，他们应该派人到我们这边来留学啊，对啊，然后来学我们的好的经济体制啊，然后让他们自己更好啊。怎么会是这种心态呢？真是，但是太小国寡民了，是不是？为什么呢 ？TikTok 会让呢美国真的想把它抢走呢？因为 TikTok 是全球收入最高的 App 了哈，击败了 YouTube。我们把它放大一点，你会看到惊呆了哈，1.89亿的美元呐、啊。来看下一张哈，这是呢它所有的收入是1.89亿的美元，YouTube 是1.11亿的美元，所以呢它真的是赢了 YouTube。你看迪士尼这些都在后面，第一名就是 TikTok。好，再回到上一张，好，真的是想要抢它了哈。那你看呢？那他到底收入从哪呢？第一个是广告，第一个呢，第二个是呢，可以买那个像是直播过程当中送给创作者这些小的金币。好，另外再来看到呢 ，TikTok 好说哈，如果你封锁 TikTok 会侵犯1.7亿美国人的这个权利哦，而且你生效的话，美国经济会损失242亿的美元。好，然后呢，现在不只是他哈，还包括美国还传出要打击呢 Temu 啦跟 Shein 这些呢电商巨头的进口方式，通通中国大陆都要打压嘛，杨哥。我觉得参议院，你要看他有没有排案啦、啊。现在这些都是个别人在发言嘛，可是意见非常分歧啦啊。那依仗，而且参议院审案子一般都是比较慢的。这而且今年也要选举啊，所以他要不要冒那么大的风险啊？包括经济的损失，因为 TikTok 的立场也。变强硬了，对啊，因为北京，这中国政府已经表明了嘛，说不能卖，那不能卖你就只能下架啊，对，那如果美国人知道玻璃法案根本就不可能运作，所以他们就会导致 TikTok 下架，那这个结果参议员还会支持吗？因为很多选票，因为现在还没有这样讨论，对对，现在只有说啊，我提出一个修正版的玻璃方案啊。问题是，抖音完全不能剥离啊！对啊，因为政府如此规定啊，你是禁售名单嘛。是的，所以你只有下架的选择。那我觉得，如果这些，因为美国人对于这个讯息的读取，比本节目慢好几个月啊，历来如此。OK， 我已经观察过好几次了啊，就我们这边都觉得你怎么连这个都不知道，他就真的不知道。好。就说TikTok 禁售你不知道吗？他真的不知道。所以 TikTok 禁售现在并没有在美国民众里面广为人知了。OK， 他们以为还可以剥离就对了。如果他知道，他只有一个选择，就是下架 ，Yes No 这样。对，那看你参议院要不要表决啊？因为可能美国真的不知道，因为拜登还特别跟习主席说，啊、希望能够脱离嘛。是啊，对啊，就是不行啊，就是不可，习近平不可能同意他，对，不可能啊，不可能啊。我跟你讲，那个禁售的财产清单有一大堆，这个只是其中一个而已了啊，他不可能妥协的啦。那所以，我是觉得这个恐怕要等那个讯息慢慢传出去，可能要等那个参议院决定要排议程的时候，那这个讯息就会出来了。对对，就是说你的选择可能只有下架，是你真的要审吗？我认为那个时候会有很不一样的看法。对，因为呢，这个很多的第一个金主也会不爽，另外一个是呢，很多民众这个票也会不行了哈。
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，我吃了两三天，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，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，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。因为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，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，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相当强大。你知道吗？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称它是神仙的礼物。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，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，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健康没负担。每日克斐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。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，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。